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讨论一个，有一点敏感又有一些争议的一个话题，那就是现代的国内社科类教职卷不卷？关于这个话题呢，我也不想跟大家兜圈子，我就直接说一下我的观点啊。我的观点是，如果纵向比较的话，那就是说现代国内的社科教职市场和10年前、20年前对比的话，那肯定是更卷的。因为据我所知，就是20年前，你是一个硕士生毕业的话，你就可以到一个大学中找到一份教职。如果呢，那个时候你去英国去读一个1年制的硕士，你回来甚至可以找到一份985的教职。但是现在呢，这种情况是基本不会发生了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跟纵向比较的话，跟10年前、20年前国内的这个社科类教职的 market 相比的话，一定是更卷了。但是呢，横向比，也就是说跟我们周围的这些国家和地区来比，跟韩国、台湾、香港、新加坡来比的话，我觉得现在国内社科类的教职并不卷。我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参考的一个最重要的指标就是国外的 PhD，就是特别是美国的社科 PhD 还有没有回国的这个红利。据我所知呢，就是这个红利还是存在的。也就是说呢，就是我和我一块儿毕业的这些同学，然后我们上 market 的时候，我们是有一个共识的，那就是说，在美国找教职是一个 hard 模式，而回国是一个 easy 模式。也就是说，你在美国找教职的话，你是可能会失业的。也就是说，你找个1年、找个2年，甚至找个3年都有可能你找不上教职。但是呢，你以同样的标准来回国找教职的话，你是肯定可以找到一份教职的，如果呢，你这个 profile 不是太差的话，我觉得呢，这就属于祖国红利，也就是说，这些我们这些在美国拿到社科 PhD 的毕业生，就是无论如何回国都是一些个选择。但是呢，就是我觉得很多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选择就是take for granted，就觉得哦，这不是什么大的 deal。但是其实呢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挺大的红利的。而且呢，就是据我观察，我们周围的这些国家和地区，比如说韩国，我们的韩国同学其实他们就没有这种红利。也就是说，他们在美国找教职和回韩国找教职，他们面临的都是同样的一个 hard mode。也就是说呢，回国找教职并不比留在美国找教职更容易，有的时候甚至是更难。所以呢，就是很多我身边的韩国的同学，他们呢，毕业之后留在美国，并不是因为他们想留在美国，而是他们回国根本找不到一个好的教职。因为呢，我觉得我跟他们聊了一下，我就觉得其实呢，这个原因也非常的简单，一个就是韩国他们开放比我们要早。韩国其实一直是主流的一个美国的留学生的一个重要的来源，其实是现在你像韩国虽然人口只有5000万人，但是呢，他一直到现在都是top three，也就是仅次于中国留学生和印度留学生的这个数量，而且他们来美国读书的这个时间要比我们早很多，而且他那个国家又小，他的大学的数量，所以呢也要小很多，所以呢他们的教职已经是完全的在一个饱和的一个状态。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就是韩国的这些 social science，这他们这些 departments 基本都是清一色的英美国家的这个留学生，就是他们的教职。所以呢，现在他们英美国家的这些 PhD 回国基本没有什么优势，教职就是完完全全的饱和了。而且呢，他们这个国家又非常的亲美，所以呢，他们基本是没有什么挣扎。他们整个社科的这个模式都非常的跟美国同质化，所以呢，他们基本就是回国就属于 hard 模式，就是很难找到
很好的教职，就是我身边的有一些老师，韩国的老师，他们都是在美国，就是找到 R1 University 的教职，在这边把 tenure 拿下来，把终身教职拿下来，把 full professor 拿下来之后，才有可能就是回国，然后找一个比较就是体面的 decent 的 university 去回去任教。你如果是一个 fresh PhD student，你找到还在韩国，你想找一个体面的大学找工作是很难的。我给大家讲一个例子啊，就是这个真的是我身边的例子，就是我的 cohort，就是我们俩是同一级到了一个 PhD program 来读书，我们俩是同年毕业，同年找工作。他是一个韩国人，我跟大家说他的 profile 是很好的，我可以说他的 profile 不比我的 profile 弱，而且呢，他的领域是比我来说更加热门的一个领域。其实他的 job opening 比我要多一些，但是呢，我们俩第一年找工作的时候呢，我是属于来者不拒，我什么工作都申请。但是呢，他是想回韩国的，所以呢，他就不想去找一些 teaching university，他就只投了一些比较，research oriented universities。结果呢，他第一年就没有找到工作，因为他的重心还是想回韩国。如果呢，他不想在美国找一个 teaching university，所以他第一年就是完全没有找到工作。他最后呢，就是去了一个很好的大学里去做了一年 postdoc。他做完这一年 postdoc 呢，他终于如愿在韩国找到了一个教职 assistant professor 的一个职位。我知道了这个消息之后呢，哎，我就搜了一下，然后就看到了他任教的那个大学。然后呢，我也比较八卦，然后呢，我就把这个大学呢，就是发给我一个其他的韩国朋友，就是他们俩是不认识的，我就跟他说，哎，这个大学怎么样啊，在韩国？我这个同学，他是土生土长的韩国人，在韩国生活了27年之后才来的美国。他拿到这个大学之后，他跟我说他从来没听说过这个大学。我当时就震惊了，我说韩国那么小，你们一共才五千万人口，你们能有多少大学？你竟然不知道这个大学？然后呢，我这个同学呢，正好巧了，他妈呢是韩国的一个中学的老师，然后呢，他就帮我去问他妈，就是说，哎，你们什么样的学生的类型能上这个大学？他妈给我的答案是 top 70，就是在一个班里前70%的学生都不会上这个大学，就是后面的30%就是会考虑这个大学。我的 cohort 就去了一个这样的大学去任教。反正呢，就是我这个同学呢，他就跟我说了，就是我这个 cohort 他任教的这个大学呢，既不在首尔，也不是一个就是地方强势的大学，反正就是根据他那个意思，就是只要你学习那么一点点，你又愿意付学费的话，你就是可以去的。我当时真的是非常的震惊，因为我这个 cohort 他的 profile 是很好的。就是我觉得，就是他如果是想在美国，就是第一年的时候不是那么挑剔，他想找一个跟我一样找一个 teaching university 先干着，然后干一段时间呢，就是再找一个 R1 university，我觉得他是完全可以做到的。但是呢，因为他老婆孩子都在韩国，而且他老婆孩子都不愿意来美国，所以他呢就是一定要回韩国的。但是所以他就找了一份这样的教职。但是呢，我仍然觉得我这个 cohort 他的 profile 很好，他可能在那儿待个一两年，就完全可以能跳一个更好的大学。但是呢，就是通过我这个 cohort 的这个例子，我就想跟大家说，就是韩国的学生，韩国的 PhD student，甚至是 profile 还挺不错的这个 PhD student，回到韩国只能找一份这样的教职。就是我觉得这是属于韩国的 teaching university 了，对不对？就是我那个同学那个 profile，我跟大家说，我觉得他如果是一个中国人，就是他一定能找到一个211类的大学，他甚至我觉得他能找到一份985的大学的教职。但是韩国已经卷成这样了，他回去只能找一个这样的大学去任教。这种事情在我们中国留学生中，现在是不可能发生的。所以呢，我就说为什么我觉得现在国内的社科类的教职还
不是很卷，就是我觉得还有往上卷的空间呢，是因为中国的社科的 PhD、留学的 PhD 都是有很好的回国选择的。就是呢，你如果你的 profile 不是很差的话，你回国都能找到一份挺不错的工作的。但是呢，这个红利是可以以后会越来越少的，越来越小的。你像，我觉得就是虽然呢，就是我猜啊。就是你像香港的同学、新加坡的同学、台湾的同学，虽然呢我没有一手的这个经验，但是呢，我想我猜，就是他们这些在这些地方长大的这些学生，如果呢他们去美国去拿了一个 PhD，他们呢想回台湾、想回韩国、想回 Hong Kong、想回 Singapore 找教职的话，我觉得他们找教职的难度应该会高于。在美国找到教职的难度，你想，Hong Kong 一共才几个大学，而且 Hong Kong 的大学这个 bar 都是很高的。据我所知啊，就是我身边的人，就是找到 Hong Kong 这些大学去教书的，都是能在美国找到 R1 University 的这个 job position 的，去新加坡的那更是了。因为首先他们学校少，第二呢，他们学校都，你想 Hong Kong、Singapore 那些学校的老师都是。欧美名，基本都是欧美名校毕业的，就是完全都饱和了，就是没有地方给你了。我以我自己的这个例子啊，你说我在美国找 R1 的工作和回 Hong Kong 找工作，哪一个更容易？我觉得 Hong Kong 再去 Hong Kong 找工作，一定不是一个 easy move。因为呢，首先呢，这个找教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最重要的是 fit，就是最重要的是你，他们想招的这个人是你，而呢。而但是呢，香港、新加坡就那么大，它就那么几个大学，它你要等一个和你非常 fit 的教职，本身就是很难的。但是在美国呢，大学这么多，一共50个州，一个州两三个州立 flagship 就有100多个州立 flagship，它放出一个和你 fit 教职的可能性是更高的。所以呢，你回韩国，你回新加坡，你回 Hong Kong 找工作的这个难度，我觉得绝对是高于。你在美国找工作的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就是国内的这个社科的教职，现在跟周围的国家和地区比起来，真的不算卷。因为呢，我是参考了好几个身边的韩国的同学，我可以确定那个在韩国找工作绝对是高于这个难度，是高于在美国找工作的。但是呢，我。对于这个香港、新加坡、台湾，我是自己想的，就是如果我的频道里有台湾或者是新加坡，就是香港的话，香港的同学的话，你们也可以说一下，就是你们的这个体验。我猜的话，就是对于这些同学来说的话，他们是没有这个故土红利的，不像内陆的这个留学生一样。所以呢，我的结论是。跟周围的国家和地区比起来，就是国内的社科类的教职现在并不卷，因为呢，在英美留学的这些社科类的 PhD 仍然有很好的祖国红利。如果呢有一天这个祖国红利逐渐消失了，肯定是会逐渐消失的。那么呢，我觉得我可以说，现在这个教职市场是真的卷起来了。我觉得呢，这个话题呢是一个非常敏感的话题啊，就是不同的人可能有很不一样的见解。如果你有不同的见解的话，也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可以一块儿探讨。好啦，这就是今天的内容。I'll see you next time.